共需建设74所民居，12所公共建筑，而领地可劳作领民共计392位。菲利普，你打算怎么办？瑞贝克大人宅心仁厚，在塞西尔领地，类似工作我们都是由领民自觉劳作。自觉劳作，觉悟很高啊。领民体格不一，男性可以承担大部分强体力劳动，女性及儿童则可以做些力所能及的事情。所有工作自觉自愿，其中能者多劳，能干的多做一些。若有些工作没有人愿意做呢？大人，我相信塞西尔的子民会为自己的家园而努力的。相信？没人指派，公事谁来干？能者多劳，也能得到更多的奖励吗？工期如果延误，又由谁来背锅呢？菲利，大人，我愿承担重建任务，届时我将亲自验收。先祖大人，请相信我们，没问题的。也许你更了解他们，就由你来背锅。啊不，交给你来负责吧。是。所有人按照预先分配位置搭建，建材不够，随时找我登记领取。行，再让一下。大人，交给我们做就好。说好的自愿，我也要为建设领地出一。小心，小心，小心一点！大人，小心，小心！拜托，用你的运戒呀！他觉得这样会更有成就感。东西都找来了。我几乎动用了整个安苏大图书馆的资源。这让我想起了我还是学徒的时候。没有什么技能点是无师自通的。当时上学的时候最烦看文献了，地质学、贵族礼仪学、高等炼金、高维塞希尔运势。何弟，怎么了？你也老大不小了，打算几时出家呀？大人，我这个水晶样式很刚铎，是从哪里弄来的？来自密银宝库，我的遗产。你刚说它样式很刚铎？毫无疑问，它与魔力结晶一样，都出自刚铎时代。似乎运界的魔力能与它产生共鸣。我明白了，这个水晶就像是一把锁，封印着某种能量；魔力结晶就像是一把钥匙，能将其打开。只是运界的魔晶太小，不足以唤醒它。这个够大了吧？怎么打不开？精神频率重设，正在重新建立连接。视距调整中。3、2、1，
年龄743，这个拜伦。监听模式开启。来，大把手！哎，借过！新领地，新房子，漂漂亮亮的。臭小子，你又吐了！哎，讲什么自愿领取，谁愿意多干呢？小心点啊！自己给自己盖房，你还有啥不乐意的？那还有公共建筑呢，不也得咱们干吗？嗨，管他呢，糊弄不就完了吗？啊，菲利普，你们呢？秃鹰呀，你又想干什么？警报！警报！巨行星活跃度提升。大人，高维大人。啊，怎么了，大人？拜伦，你怎么了？啊，没事。最近太阳活动是不是更频繁了？确实，这次赤斑活动比往常持续的更久一些。跟我来。大人，去哪儿？抓贼！营养早餐。什么嘛，真是穷酸。啊，下次还敢？不了，那就罚你去办件事。办事。这个嘛，下次一定。没法了。先祖大人，咱们真的有必要做这么详尽的人口普查吗？不然呢？大人，离验收还有多久？还有些日子。照目前来看，所有住所定能如期完工。如期？那边也如期吗？啊？这……让此区域的所有人停工集合。这里是磨坊，以后所有收获的谷物将在这里加工后分发，它将解决我们大部分人的温饱。而现在，只有地基不说，就连整个规模都缩水了至少一半。给个解释吧。大人，这是我的责任。确实如你所担忧的，有些工作认领并不积极。也许比起建磨坊，他们更想先有个稳定的家，所以优先造了住所，而没来得及造公共设施。是的，大人。先祖大人，领民们真的很辛苦的。是啊，大人，也是多亏了您，手头吃的还有不少。但是我上有老下有小，也不能天天住帐篷啊。大人，不是我们不想见，这不是任务安排满了吗？有，这回要安排满了。领任务的时候，你不是拍着胸脯说公共建筑都交给你了吗？谁说的？我今天才接班。他，本来该他干的。哎，你说谁的？什么叫公共建筑？就是大家伙一起干。什么时候就该我了？谁让你这么卖力气？全显着你了。你不干谁干？我多干还有错了？你们两个，跟我来吧。为了食物的加工以及分发更方便，磨坊安排在他们住的地方。即便离住处很近，他们搭建时尚且不努力。而安排稍远一些的魔法工坊、铁匠铺这些，根本就没人愿意专门搭建这些东西。汇报调查结果。
好嘞。此处共计11所建筑，近期共18人参与搭建。顺便一提，我是其中之一哦。而且是最辛苦的那个哦。有完没完？那个，但另外的17人看起来像劳作，其实是被发现吗？这么多材料，少一点应该发现不了。没事儿，都是为了领地大发展，再申请就好了吧。这17人打着领地发展的名义，悄悄挪用公共建材，哎呀，鬼得很呐！这怎么可能？对比一下申请建材明细就清楚了。大人，我相信塞西尔的子民会为自己的家园而努力的。没有规矩，就算无人挪用建材，公事往往也会被随便应付。旁人都不当回事，自己何必那么认真呢？得过且过喽。大人，我自愿接受惩罚。召集全部领民，稍后见。您要去哪儿？约法3章。快走快走，新领主好像有话要说。啊，那个大胡子？塞西尔的领民们，我有事情要说。你们都应该知道，旧塞西尔岭已经不复存在了。从今天起，我们要建立起一个崭新的塞西尔岭。以下我将宣布3件事：第一，即日起，新塞西尔岭废除以往所有的身份等级，所有领民不再强调贫富贵贱，而统一为新的唯一身份——开拓者。开拓者什么？所谓开拓者，就是在新的土地上不断冒险、探求、开拓的人。成了开拓者，只要做出贡献，就可以每月在我这儿领钱。领的钱不够花，还可以在我这儿借。顺带一提，借钱没有利息。领主的钱还能随便借啊？还有这种好事啊？成为开拓者有什么好处啊？这就是我要宣布的第2点：开拓者任务制。接下来我将颁布一系列的任务，比如建造房屋、修建道路、开掘矿山等等。无论哪种，只要交付任务的时候达到标准，就能换取奖励，并算作对领地的贡献。简而言之，多劳多得，不劳不得。嘿，凭本事吃饭，早就该这样了。第3，开拓者奖励制。其实几天前，在场每个人都领取过一个任务，任务完成度参差不齐，但既往不咎。从现在开始，每轮任务中前10个完成且合格的人，作为奖励，不但有肉吃，而且优先获得学习魔法的机会。这是贵族的特权啊！在新塞西尔岭，没有什么是非谁不可的特权。当然，能否学会，还要看你们个人对魔能的适应性。太好了，我们也可以学习魔法了。以上3个规矩即刻生效。距离第1轮奖励结束还有40个小时。该回去了。我们也走，开我脚啊！你快开我脚干啥呢？大人，让平民接触魔法，真的可以吗？每一个新时代的到来，都是对旧时代的大逆不道。相信我，当然，也要重新相信他们。原来先祖大人让我普查人口，是为了登记每个人的信息和任务类别，再依次登记贡献的呀。然后再根据贡献，挑出几个能当管事的人。唉，我终于活成我最讨厌的样子了。打工的是不可能一辈子打工的。先祖大人，其实还有件事。这么算下去，我们的钱都不够发任务奖励的呀。
跑路的是不可能一辈子跑路的。大姐胸襟宽广，大人大量，行行好借好还。如果到期未能归还，您会被列入拒绝往来黑名单。黑名单？您知道后果。原来秘银宝库也有黑名单这东西。末朝将至，末日来临。大人，这下可麻烦了。没错，好日子结束了。入冬前，新塞希尔岭一定要发展起来。